强风狂吹，热带低气压过境，就怕大树倒塌，工程局连忙整修树木。北台湾风势强劲，但是艳阳高照，超闷热，跟这波热带性低气压也有关。大台北地区也是因为我们的河谷呈东西走向，东南风比较强的话，这样的河谷的效应，它其实会加强我们的阵风。但是随着时间，它的结构已经慢慢的在减弱。我们预估今天在往西北移动的过程当中，它的强度还会有持续减弱的情形。热带低气压转弱，目前以时速28公里北西方向移动，全台沿海都会出现长浪。不过没有形成台风，对台湾影响相对小。不过热带低气压过境，全台气温飙高，气象局也发布高温警戒。宜兰出现橙色灯号，恐将连续维持36度高温。双北也被警示黄色灯号。从周三明天开始，全台高温将持续7到10天，气温飙到35度以上。明天开始到未来这一周，都慢慢偏向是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。但是我们要提醒大家的就是，在今明2天，这样午后雷阵雨天气形态，它可能下的时间相对会比较长一点，甚至会下到快到半夜以后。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午后强降雨恐怕将持续到周末。民众出门在外也要随身携带雨具。8大新闻综合报道。锁定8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小铃铛哦。